咱姑娘啊，从啊心无改哟，无错过的心肠。闹热大擂台，闹热強下來。哎呦呦呦！出去了哦！今日咧冠軍節分賽千米1禮拜啊，哈！多大漫遊拍拍坐上咧 V 面再部 V。經過了2年呢，牛哥，17季到20季嘞，集合起來的季冠軍，給了一個大扯平。17季的在哪裡？星雲，然後18，哦，18有流傷誒。然後19係遺憾嘛，吼，20季冇呢？冇哈，嘿，係啊，20季有可能較差。你去看冇啦，大家加油啊！來，加說完，評審欣賞在。一家小欣賞，起這邊欣賞，起這邊欣賞，6個你欣賞。後來一開始哈，俺們進行比賽之前啊，那先頒一個獎。乜個獎？啊，那人氣網路投票獎啊，之前有講哈，對，心目中喜歡的歌手都可以上去給他投票鼓勵，好，給你產生了，嘿，產生滿意呢，也就是恭喜年度人氣王獲得3889萬票，3889票，好。我說應該可以選總統，恭喜林勝一，好來，歡迎林勝一。同時向羅國禮老師來頒發人氣王獎。有請國禮老師來頒發人氣王的獎杯一座。謝謝寶藍色的獎杯，相當生氣。國禮老師哈，是。恭喜呢！謝謝什麼？人氣獎還是要講一下感言嘛，對嗎？謝謝所有的親朋好友，還謝謝我的媽媽、我的爸爸、我弟弟，然後我的妹妹。全部一票拉一票這樣子，一票拉一票，一口接一口。好了，恭喜！他講完了嗎？講完了，感謝了，好，恭喜啦哈！希望等下衝的成績哈，做得突破之前那個行下好，安尼好不好？好，安子生，哈，恭喜！年度總決賽基本封神，前6場的平均分數佔60%，亞視2組5的平均分數佔40%，2個分數加起來前5個人，就是業界鬧熱大擂台年度總冠軍。流行歌曲組目前的積分係賴喬57.7，林勝一55.9，劉碧琴55.7，譚奕涵55.6，陳崇軍55.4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陳崇軍。我從小就接觸音樂，4歲開始學鋼琴，15歲的時候全家移民到國外，開始我國外的生活。但我始終都很愛唱歌，可是因為家人希望我未來能夠當醫生，所以一直很反對我唱歌。然後我小時候唱歌的時候呢，都只能在浴室或者是躲在棉被裡面偷偷的唱。在加拿大念大學的時候呢，因為是外宿，所以我開始接觸我喜歡的音樂。在大學時參加許多的歌唱比賽，也會在各大活動表演。結果我爸媽得知以後，還氣到差不多1年都沒有跟我聯絡。大學畢業後，我選擇回台追求音樂夢。一開始真的是四處碰壁，但後來透過朋友們介紹，認識一些玩音樂的許多朋友，我們組成樂團到各大校園表演。後來慢慢打開了知名度，開始去像一些 pub 啊、餐廳啊，還有街頭四處表演。後來鬧熱比賽，也要感謝好朋友林冠群的推薦。因為我不太會說4縣發音的客家話，所以在練唱上呢，我都是向我的阿婆請教他發音。然後在我的阿婆家也有一個我專屬的練唱空間，平常呢我都是在那邊閉關苦練。感覺你做那個天氣台唱歌的，今年最後一關，然後加油加油加油！來，各位觀眾朋友，看過來，看過來，這裡是鬧熱購物台的工商服務時間。在這裡我場軍呢要感謝一路以來非常支持我的粉絲朋友們。在這邊，我的所有粉絲呢有做了非常多的商品要來賣給各位觀眾朋友，像是環保購物袋啊，還有這個非常經典的爆炸卡，還有娃娃，還有精緻的小書，以及我的海報，加上我的親筆簽名。喜歡這些商品的朋友們呢，趕快現在撥打電話進來0919。
好了，不要闹了，现在换我唱歌来给你们大家听。赶快放下你们手中万恶的遥控器，一起沉醉在我优美的歌声里吧，让我听到你们所有人的尖叫声还有掌声。是随风，岁月匆匆，发用研发都金圈变成空，无影无踪，门前古有几多英雄，一段悲伤，下风尘一梦。梦情似松，繁华飘渺，轻浮共水流动，自叹浮屠，莫负今生勇往直前，航向未来，过去种种，早已朦胧深空，不可再悲伤。是你脚步，为此生留下感痛。春天的一条发，一条发，起点自行茶，涂爱老山发。一天的一条发，一条发，都是牵牛发，巴拉巴巴巴。真不开，哇啦啦啦啦，秋天开一条发，点点讲故事本爱他。冲过，突然真不开。嘿，谢谢师傅抬杠，谢谢。来，场君，场君，耶！海云姐好。好。今日清明礼拜比赛。心情用班啊，很轻松，轻松，非常轻松，看得出来。哦，反正也没得比了，就对。对对。再怎么样，马黑安呢？对对。我们今天还这个蓬荜生辉，我们棚内，我们特别请到我们客台的台长，对，刚刚就有看到了。是啊是啊是啊，欢迎哈欢迎啊！哎，先休息一下，抽一下哈，对他麻烦了哈。不过场君真的，我对他来讲哈，我就觉得他一个从加拿大回来的一个小孩，是，然后后来回来台湾还当老师，当教授，对，教授，
你不是教授吗？老师而已啊，教授老师而已哪有那么厉害？哎哦，他因为自己歌唱的兴趣，毅然决然就把这个老师的工作停掉了，对啊开始专心涉入我们这个演艺。其实我在加拿大就是在当老师的，就是高中老师的，然后我就直接不当，然后回来。对，你要感谢林冠群呐。林冠群，对啊，很谢谢他，他介绍我来这个节目。对啊，对啊。好。那今天今日啊，莫款份书，但是先谈一下线上的公平啊，好，欢迎嘉修老师。场君，今日啊对你的观感亲厚，因为今日唱这2首歌啊，某 Q 那个表情，一个是很古典的，然后另外是你头发是另外一个很温馨的东西嘛。整个歌曲唱好了，哎，感觉讲唱亲柔咪丝啊，不过当你头发加做无唱，哎，你就讲话感觉。所以你已经很努力了。刚回来的时候，大概客家话都还讲不太好。好，对。你要昨天可以唱到这样。不过像这样的歌曲，你头发，你知道我的意思吗？你是把它唱成很古典的，你头发，那感觉就不一样。跟发这么嘞，就感觉这么的，就差那么一点小小的地方，所以可以继续加油嘿。那如果你没有达到冠军的话，下次呢你还可以再来嘛。这又透露出来了，又在泄气。我觉得，你还干过你将来的发展很有前途。实在讲，还是跟我讲，肯定两摆就是肯定两条高速，进步按落吼，一路行落无简单，实在无简单。哎，恭喜你！谢谢老师，安子谢，看得出来佢懂有心啦，懂坚持。谢谢。哦，继续坚持下去。好，加油！我相信一定会有成功的一年。好，谢谢。好，加油！好，先回头休息。安子谢。到了，你老爱讲客，讲爱唱歌的。到了，愛通講路頭牌。到了，愛見人介紹，唔停愛聊。了下，我從頭到了上衣，上唱歌本堂。大家好，我係劉慧卿。是從我到白講解，我係阿媽從細土到大界，了有我從細到大界回憶。雖然講阿媽了下冇菜咧，不過佢所有嘅故事還係一直都我心感動。到了我做啲寫東多歌嘅，雖然講阿媽了下冇菜咧，不過我有限我是會轉來了。從來咧相機還未相機頭把人我講解事情寫做歌從本佢讀。後尾係我自家嘅母語，所以我咪希望教會當到成日都講客。前年開始我是圖書館講故事，用客講本台語老成日都讀。希望很好多台語老成員都做得了解很好多嘅客家文化。對，然後呢？到鬧熱大擂台一路比賽以來，初聽我嘅兩屆妹兒最照顧我嘅是係我嘅老妹婿。我老妹叫我小我冇識伴也係講要買嘅東西唔記得帶，所以到擺老人家時節叫我讓我包服裝，你唔解好食嘅東西。和本愛做得動放心都特別比賽。姐姐，等一下就要比賽了，我知道這一路來你很辛苦，我一直都在這幫你加油。等一下的比賽可以全力以赴，加油！希望阿媽、希望大家我會親愛嘅力量繼續從客家嗰本大家談，希望大家。一場飄過你的眼睛，愛把都悠悠走得很信仰，忙的你是
行都把共行，送手拜拜，保佑爱你千家安养。你是温度温度你的江。天天的行，中人人讲，大半中国将迷妹热好里含两张有时候一场跳光，你的安静像个公江。高春老水江，还是汉姐江，金宫是姐江，命江莫怪。嗡嗡的，不肯改变，谁人祝福嘅受伤，唔好讲，你唔知，唔可，唔可。好棒哦，慧清老师。啊，很认真哦。今日咪因为我拿下来摸。哦，今日因为有拔灯吉他，感觉迄个懂问听啊。表演完，老师们一致鼓掌哎。真的。是。很少参赛者可以让叶老师鼓掌的。哦。然后呢，先讲一下很亲印象深刻的事情。就2次要弃赛。哦，对。哦。100又拉趴，还200。哎，害我们制作人都跪在你前面这样子。对，因为林思玲邀请你。求我拜托莫离开我呀！对啊，我的人才哎。创作安好，因为这个要创作，对啊，安好的歌手会讲离开，那节目真的非常的大爽。先来唱一下哲伟老师好，请好，来公平啊嘞。
人生當奇怪吼，我記得佢禮拜來嘅時間咩係公平，到年初最後一擺比賽又係係公平，有始有終。謝謝你。謝謝。先是夢兒因為你愛堅持，還有製作單位要求留下來比賽，可能因為今比最後一擺，故說講有一種豁出去的感覺。我先講，其實我根本嘅出。也冇寫乜嘅評語，我後背其實我耳機錄拿下來，我知道我哋看表演。你係吹我一直要講嘅，你係我希望看到劉慧卿。我覺得你給我們鬧熱大擂台當到比賽嘅朋友，唱安樣型呢，做媽媽也好，做人不容易也好，音樂心情唔會變。我希望堅持下去，好冇？雖然講畢業嘅，今日表現真係當好。等下就看分數，我希望能把有當到機會，在啲地方看到人嘅歌嘅，聽到人嘅歌嘅，好冇？加油！好，安子說，安子說，有肯定的。好，安子等一下，再看人嘅好成績，好嘛？愛嘅阿爸，年年年年嘅天空，嘿，每一三年，唱一兩個風啊，就咁樣天地界來，將伊嘅神氣搖起來。綜藝放眼六隊主獻給公彩，南風客家，屬意出發，將伊的橋下台上有。大家好，我係依喬。我從細細嘅時間我就好喜音樂，後來在因緣際會下呢，就認識了日本廟嘅團員，故所算是誤打誤撞，寫出我人生嘅第一擺嘅客家創作真正嘅自由係。第一篇我上愛特別嘅感謝我嘅前世情人就係我嘅阿爸。因為阿爸佢願意教我講客家話，佢係我嘅親好嘅客家話嘅先生，佢一扎事讓我嘅客家話念準了。為了讓我自家嘅客家話講到更來更好，故所我就積極來報名鬧熱大擂台一個節目。比賽期間，我一次成功奪得安陽班的表演上做變化，讓觀眾朋友知道我有所進步。大部分觀眾朋友冇聽嘅依靠，老冇聽嘅客家歌嘅，故所我聽說香港很多不一樣的樂手老師們跳下來討論練習，一起來想辦法，就係當希望大擺都做得了親好嘅表演，送俾大家。依靠既然現在從客家歌嘅一條路，唔再盡量做好來，爸爸一定會盡量支持。加油！鬧熱大擂台係我人生第一擺參加嘅電視唱歌嘅比賽，今日強用到嚟親好親厲害嘅團隊，希望大家強下來為依靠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從來唔使感覺到還未變老，有為自己拍條那麼見來見到。從來唔是感覺到還未變老，有為自己做見來見塵。愛嘅阿爸年年年年嘅天空，嘿，每一三年唱一兩個風啊。經過了安多年，唔是談幾件談馬家，佢講係假嘅命，假嘅命。永遠永遠從面不死，係永遠永遠從面不死，係永遠永遠從面不死。我們一定愛從面不死，係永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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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從面不死，係永遠永遠從面不死。
天，很爱最美100件的见面，你小小的去伫门前，肯定爱越行越远。不管爱离开你几多年，你的心还很样强骗。看到你嘅重要见面，层层嘅劝告按多年，18岁就唔判得，教会爱做人实在冇欺骗。不管爱离开不靠几多年，你凭爱嘅心，还给你去强骗。留给你的天堂嘅夜，基本有嘅思念唔好否定，无爱拼嘅高年高阶，想也嘅按不跳，就看也嘅相片，留给你的天堂嘅片，唔是在讲母子恋恋，爱会上满靠你一年，但眼里重逢。爱定爱俩3年，一定会好好来记得你，只想嘅永远，记得你，只想嘅永远。沈梦大哥，哇，哦，好慵懒的感觉。你好，老师，嗨，来，一个新的朋友。这2位老师有看过的嘛？哈，有叶超老师、杨妞老师、高欣赏，高老师。不是啦，狗司机。为什么狗司机？啊，专门视察做人来啊冲的啊，冲最主要用的安尼有冇？都伊咧批复就不用他来冲安尼。嘿，冲衰的又还要最贵落去。附近是Uber做出来啊。啊买点心。但是要基有那么个东西啊。这个是低音单簧管，是它的低音的版本。哦，就好像是萨克斯风。跟 tenor 对，是一样的道理的。可是版本一样，价钱就不一样。价钱差很多吗？有差很多吗？因为 Uber 省力动后要买也去。差贵一点点啊，一点点。哪有贵一点点？你说我们那支多少？我那支啦，我那支。它有分专业级跟就是学生级。那我那个是初阶。可以笑，不好意思，入门款我说错，入门款。对嘛，入门经典款，对，入门经典款。2万5，哦，就送俾余桥带几来表演以后，佢看到一期啊有一奖啊，就罚钱买啊，还抢佢不搞佢喷我很上进呢，你很认真呢。最近叶超也在跟我谈，要不要来我家 ？OK。跟人家看到太极还要再个买。有啊，一边有。俺讲俺们都吼，挺贵啊！哎，你是哪班啊？嘿啊，阿公又冇买不买。好，那先谈一下学生的公平啊，好吧？世慧老师，其实宇桥，你身兼了很多的责任跟义务，还有你应该有的理想。那今比呢，算是演出，所以庆后就是庆后的7月哈，所以呢也决定了所有的决定权。不过呢，就会讲，我觉得，也摆看下来，5位参赛者全部當後生。對人呢，農業大擂台也好，對人呢客家世界來講也好，都需要安尼養分跟你們這些種子。所以，我只給你一個建議，就是我希望你在客語的咬字上面再嚴格，因為我們對你的期待可能你超乎想象。
那希望讲在未来的当中能够看到更好的成绩在你们身上，好不好？安子 C， 好，安子 C， 安子 C。而家目前安尼雨乔的粉丝哈，应该是遥遥领先了。哦，庆国的哈。目前庆国哈。不一定哦。还不要屯边的，看个粉丝的差距来讲，是有一点辛苦一点。但还是尽量了。还是尽量，尽量。我今天没有忘词。没忘词，所以应该没有问题呀。好，谢谢你们，谢谢，也谢谢3位老师啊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李神怡。这里就是我创造幸福的地方。因为妈妈本身是美容师，所以我从小就耳濡目染，对美的事物特别的敏锐，因此就跟妹妹一起去学化妆当新秘。每次工作的时候，我都要肩负着一个神圣的任务，就是让每个女孩以最美丽的姿态出现在婚礼中，看到一对对幸福洋溢的新人接受大家的祝福。每次工作的辛苦付出，就感觉非常值得了。但想到一开始学的时候就很好笑，因为我跟妹妹都拿对方当实验品。大家有没有看过歌仔戏？差不多就像那样。黑暗用谋？没有啦，没有那么夸张好吗？但真的是会吓到人的那种。会参加闹热打擂台，是因为之前闹热有次到桃园举办选秀会，没想到我既然过关了，就一边比赛一边学新歌。从一开始呢，我只会唱随缘。慢慢比，慢慢学，比较新的客家流行歌，也很幸运的，我拿到了第17季的季冠军。在歌唱这条路上啊，支持我最大的动力，其实就是我的2个孩子。为了让自己的歌唱实力更精进，成为孩子们的榜样，所以我常常跟小孩一起练习。妈妈，谢谢你照顾我们。在今天的总决赛中，一定要加油，我们永远支持你。妈妈，我知道你比赛很辛苦，我跟哥哥会永远爱你哦。有摊大雷声，阿婆做福强，来自开过来，冲过阿婆滩，爱错阿婆边，冲过阿婆滩，看到了心态，心里都翻天。老水水泡泡旁，冲条钩子阿婆汤，阿婆我爱路路走，爱花婆路帮根，老水水冲条钩子阿婆汤，阿婆我爱路路走，爱花婆路帮根。黑暗的音乐，我嘅 body 就会有起来，有起来。看到你跳舞，我嘅灵魂天边比。I need to dance， if 1秒钟唔起，向下来跳舞。
哇哦！哇，哎，老师好，老师好，哎呀，好。哇，这个参赛的朋友哈，他可是非常用心嘛哈。真嘅啊。系啊，每段的节目个丰富度、精彩度，嘿。又唱又拖哈。对。哎呀，3V 啊，安尼闹热之心了。对啊，像海推啊闹热比出去的哈，又在边请多转来做来宾呢。啊，谢谢。新宇，特别请记什么来屯天数操？嘿。没啦呀，还有1V啊！你为什么老是忘记他？我知道啊，那个老师上次他有请他来啊。有。压哈吉和屯吉学吉他没？对。对呀。然后挑夫屯演3V 学。嘿。啊，那个罗国立老师来公平哈。好，罗老师。哦，沈宇，请了这几个搭档，这个几个小妹妹，我觉得真的是很棒。他们的合音帮了新宇一个大忙。那新宇，我给妹妹看到给我一个很惊艳的画面，就是以前没有看过的林心宇今天出现的那种活力，那种 spicy girl，你知道那种辣度。好，那种活力。以前的林心宇，我印象中是乖乖牌的啊，唱歌中规中矩的啊，该怎么唱就怎么唱，从来不会有肢体动作，然后也不会有热情的一面。今天我看到了，所以我今天给你的分数很高，我也肯定了你对这个年度赛这个舞台的尊重。谢谢。好，好期待，真的期待。真的，给大家都豁出去了，真的，都有心了，这表演得非常好，谢谢啊，谢谢老师哈，来帮忙，谢谢。是要hen啊海呀，是要hen，是要哼。我喜欢唱歌，接触音乐是这2-3年的事情。因为之前有个朋友跟我说，他有认识乐团的人缺主唱，问我有没有兴趣一起唱歌、一起玩音乐。就因为这一个因缘，我开始踏入音乐的领域。我的团员都是客家人居多，所以我几乎都是演唱客家歌曲。第一首学的客家歌是《季中花》，之后陪着他们到处去参加活动与表演。有次经朋友推荐我去参加了我人生第1次歌唱比赛，就是桃园客家流行音乐节。当时很幸运的得到了未来组的第2名。平时除了唱歌之外，我也很喜欢旅游，四处走走看看，接触大自然，看着阳光，看着蓝天白云，心情就自然跟着好了起来。我也会随身带着我的旅行吉他，走到哪就弹到哪，想唱什么就唱什么。在闹热比赛的过程，其实压力很大，因为我不是客家人，在咬字上了下很多的功夫，加上我常常对自己很没有自信，一路比来跌跌撞撞，但这个舞台也让我学到了很多东西。全家人希望方逸涵能表现出他的平常的所能，献出他的才能。全家人在这里支持他，方逸涵，加油加油加油！我喜欢音乐，喜欢唱歌，希望可以用我温暖的声音再唱更多歌曲给大家。今天是最后的决赛了，我会全力以赴。潘逸涵，加油！丧尸边缘，剩一片不安，总是习惯遗落的时间，点点转身配对了时间。眼光光照两目光视线，中下所有变老风皮，飞流暗路。生命开始改变，暂了给所非本能的语言，两把米，一本把米去喊，做在本能的公园。
相信爱会生病一个公园，因为在电暗昏慢慢移顺，无听因人因之间都唔猜有缘，强行安个有才会意念，无风一两世界本给高明，用尽生命去发现一个方面，有意义爱独走在三个世界，就你是分开，and 就不再有遗憾。你会了解两世界的公园。不管时间有几多强悍，都行出来都难辨自由好自在，也手会平动好所在，客家文化故事比你上嘅精彩，感动人舞台亮香甜之饱满。诸天对不老街头，综艺放眼流对祖先的公彩，南风客家属于出发，将你的胸下台上有落去南海，随着热情的步伐，流对芬芳，传承客家历史生活的对话，朝天下来。热情的步伐，流对芬芳，传承客家历史生活的对话，朝天下来，你会期待，冲爱汹涌，爱的南风，呼吸客家，品尝你的自在生活，爱的南风，呼吸客家，品尝你的自在生活，爱的南风，呼吸客家，品尝你的。哇哦，一涵你好。哇，一直 repeat， 一直 repeat， 老哥，一直呐喊，一直呐喊。最后一个礼拜了哈。嗯，对。我紧张吗？很紧张，很紧张，心里面很激动哦。他最有印象的就是哦，每一次老师这个提醒他咬字的部分，还有这些参赛朋友，大家都非常的热心。对对，高级讲哈。对对对。现在会了吗？我讲了吗？几 cc， 几 cc， 可以跟人家问好之类的吗？走的。对，天师几前面。大家好，我是潘以涵，今晡日东风去走的参加年突的比赛，对。莫个讲下去嘞，讲下因为别康嘞。对，要练一下，对。不过真的看到他也是慢慢一直进步，真的很棒哈。对。来，那唐先生的公平啊嘞。叶老师，一涵，你今天是咋讲？我看到你的表演跳到妹，俺确定去台嘛吼，到落一点到你啊，可以进入年度总决赛，顶下都讲我讲，是彩莫简单，完全不会的一个璞玉就进来了，我觉得有很有机会噶，我倒很希望说能够跟你再合作一些东西，让人家感觉到说客家文化其实还有很多的深度，然后这个深度是不一定你完全不懂客家话，但是你只要投入，你可以把它做到很好。他现在在呈现出来，你出来安徽呢，根本他身体状况不是太好了，是，你看他很出来了，
但是他已经尽他的全力来唱了。你看尽兴是真的真的值得鼓励的哈。哎，对，拍拍手，拍拍手，这样。谢谢，依涵很棒很棒。谢谢。看得出来你的努力哈。对，谢谢，谢谢你。人家分数先莫看，先哦，你先下去休息一下，好嘛？好，来，在尾当好坐来。好，安尼基本上尾的参赛朋友已经比提了哈。係。倒帶，等一下慢人做咧坐上咧尾面在部位。慢人呢？嘿，愛休息一下，分數統計一下哈，等一下，嘿，做嚟揭曉來，啊，休息啊。好，哇，激動嘅時刻來了，呀，分數已經統計出來。我跟着好緊張哦。位參賽朋友也下期到安尼，吼舞台當中，倒帶分數樣板啊，名次樣板係唔啲，安尼唱安尼，海軍來公布一下第5名係乜嘢呢？先來恭喜，今年得到第5名嘅金邊呢總分加起來係92.4嘅。潘以涵，恭喜潘以涵！啊，第4名嘅呢？今比第4名，恭喜92.4嘅鄭崇權。好，恭喜兩位，啊，將兩位提出來，我拜哈來，來唱下呢葉家修老師的頒發獎畢業。男生也是人啊，你怎么叫男生走开了？你怎么会这样？那叶老师，哎呀，谢谢叶老师，谢谢叶老师。两位也讲一下感言好了啊。对啊，比到这个阶段，然后拿到我们这是第几届？第5屆的年度第4名、第5名是也不容易啦哈。一擺比賽很多人參加，啊，之後拿到一種名次算一厲害了哈。尤其長軍跟依涵2個人完全不會客語歌，也不太會講客家話的。是。哎，今年有盼望拿出來這種成績，恭喜啊！哈。謝謝。那終於走到今天了，對。那我從只會一首客語歌就來參加比賽，然後就一直有晉級，我就一直在不停的學更多的客家歌曲。對，那謝謝客台，還有所有的評審老師，跟我們的樂手老師，還有全部的跟我們就是一起參加歌唱比賽的所有的夥伴。對，那我想今天之後呢，因為我在這裡學了蠻多，從那個唱歌的歌詞內容和歌曲，還有跟這麼多參加的歌唱朋友們，我認識到了很多客家的文化。對，那未來也會更加的持續學習客家的語言跟歌曲。謝謝大家，謝謝。按子誰？來，長軍。陳仲軍。真的，我首先要非常感謝客台，就是之前幾集有講過，真的是讓我回台灣圓夢的第一步就是客台，讓我當時能夠入選海選，也讓我非常的驚訝。對，然後依涵剛剛說他一開始只會一首客家歌嘛，我一開始是只會半首而已，我開始只會那個客家本色，而且只會前一半的，後面一半也不知道歌詞是什麼，然後其實。每一次，其實這是真的。在比季冠軍的時候，18季的時候，還有現在年度總冠軍的時候，每一次的錄影，我都是要去挑一首新的客家歌。對啊，其實牛哥他們今天第4名跟第5名他們是同分。那金邊你就係加權分數了，加權分數就是今天場均比較高一點點，很幸運。總分其實兩位的分數同樣，恭喜兩位，恭喜兩位，也看到你們兩位的進步哈，真的謝謝兩位，來，我們2位這邊站哈。所以也存下來也3名，不外乎就是前3名啦哈。但是都帶慢一第3名，慢一第1名係唔啲。來，安尼海軍來公布一下。先來公布第3名嘅。恭喜
劉飛琴。恭喜劉飛琴，原本嘅分數97分，而家總分係94.5分，恭喜劉飛琴。好，我哋公布第1名嘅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恭喜一 team 嘅年度總冠軍嘅總冠軍產生了咯！大家以熱烈的掌聲，恭喜第1名嘅賴喬。因為分數係98.5分，加個總分係97.1分，恭喜賴宇橋。所以第2名嘅係安尼林成義，佢今日分數係97.5分，總分加起來係94.9，恭喜3位。好，也同時請安尼客家電視台台長張台長的頒發獎畢業還有獎金。這是第2名。季軍嚟的，係第3名飛琴，好。來亞軍這邊。第2名林成義，冠軍。啊，還有獎金。來，再頒發。第1名又得到88888元。獎金，恭喜賴喬！第2名咧，都得拿到2萬元嘅獎金；第3名咧，都得拿到1萬元嘅獎金。恭喜3位！也多謝嚇，也感謝安尼台長嗬，係啊，百忙當中來團日天數來頒獎嗬，係啊，你講一下吧。那台長有專屬的哦，台長有專屬，對，字畫過了。好，恭喜各位來參加比賽嘅朋友，經過按激烈嘅競爭，嘅成績。暗號，因為有呢度精彩嘅表演呢，嘅客家流行音樂，讓有比較多冇強弱嘅表現嘅方式嚇。嘅一方面，我要特別感謝評審現場按球類嘅辛苦嚇，喺個本大家嘅指教，嚇讓為使大家。就按度嘅進步，嚇！這個我會心目感謝主持人，劉哥，然後海軍，心目嘅，嚇，劉哥吧，係啊，拍攝，哦，有你大家嘅支持，客家流行音樂呢，讓會有好多嘅進步，然後發揮嘅空間，哦，心目大家，好，心目台長，係啊。也麻煩台長啊，多團啊，嚟嗬支持啊，嚟喺度後生朋友爭有辦法，嗬，向下嚟推廣，不然咧客家文化繼續去發展到。係啊，係客家電視台嘅人，係安子社，大家安子社，係啊，大家向下嚟變。先請台長喺休息一下，哈，好，安子社，我們謝謝台長，謝謝。好。3位恭喜了哈，那我們就從第3名的開始發表感言。好，希望大家，因為我曾經棄賽2次，是我們製作單位跪着求你回來。然後，謝謝世輝老師。很開心認識宇橋，就這樣，感謝我。慧清，世輝老師，我知道你有很多話想講哈，阿姆哥，不枉我那天哈，本來跟着我先生去 shopping 哈，結果呢，我做嚟罵人，係15分鐘之內趕咗嚟罵人，阿姆哥呢，係知道見俾看到有經驗嘅老比賽比踢。也對我來講，也對你來講，其實作為一個媽媽，作為你媽媽當重要嘅經驗，係希望講，當到大人內心地步，其實當到像細人嘅影子的地步。啊，不過有時是真的是環境逼迫我們要長大，所以你必須要接受這個事實。我希望講，安尼機會也把日本人嘅經驗，我記得其實當到時候可能上卡到台灣。唔爭去結天，你想去做乜嘅 ？OK。安子社啊，多謝那徐世輝老師的鼓勵，好不好？謝謝老師哈。好，那也謝謝慧清。恭喜你。是他的第1名嘅沈怡嚟講下感言。
首先，我要先感谢我的启蒙老师廖秋玲廖老师。从第一次海选，我只会唱《随缘》这首歌，到现在，我已经会唱40-50首的客家歌。哇哦！然后还要非常感谢4位评审老师。最后呢，我要感谢这一路上陪我走来的家人，是有了他们帮我照顾孩子，让我在工作之余、比赛之余、练习的时候，我能没有后顾之忧，努力的向这个联赛迈进。那今天全家人也都到了，哇！所以呢，真的很感谢你们，谢谢。心瑜会更加努力的走下去，谢谢。哇，对，全家人都来，妈妈长得跟你姐姐一样哦，哎，很年轻啊，也恭喜心瑜哈，哎呀，得到第1名，恭喜你，谢谢，再接再厉，好不好？加油！好，那个呛啊，那雨乔，我们今天的这一年的总冠军，雨乔来发表感言。面纸都准备好了，来。我很幸运，就是在这个舞台第一個舞台，要看到清優秀嘅參賽者老眼強下，就是走到這一天，對。然後我其實該謝的人，他們剛剛都有說，我今天閃過第一個想謝謝的，其實很好笑，其實是玉賢。小馬，对，就是刚刚可能因为一片空白，然后因为脑海只有浮现他，就是参加这个比赛，就是最常跟我联系的就是玉贤，然后他会给我真的很多鼓励，是他的确给了很多人鼓励。说真的啊，我们这一个制作单位的同仁们，大家真的都非常的辛苦，而且非常的好，非常的 nice， 真的。对啊，可以把所有的参赛朋友安排得很好。对，是啊，大家都来参加比赛，或者甚至像这些老师们来，就觉得哇，我今天是来一个家族里面，然后一个同乐的感觉。对，我觉得工作人员是在舞台后面的主持人。哦，对，那就换他们来主持好了。来唱，就是对，很谢谢。闹捏大擂台的周世给您老人力天书暗斗是，要恭喜你，希望你未来能够在任何舞台上都能够发光发热，好不好？好，恭喜你，呀哈，按做唱，安尼，雨乔抽上安亚嘅冠军宝座。哎，恭喜雨乔！来到我们第5届的年度总冠军，即将登上万年者宝座，10分恭喜！呀哈都安尼传统做年度总冠军比赛哈，嘛看迄个嘛动精彩哦，每年分数嘛猜南点，猜滴滴的猜细细的。哎呀，莫轻度，莫轻度。方言看过去，哦，也全部系客家经验呐。大家拢高数啊。哎，当厉害哈。哎，但是比赛之前啊哈，我介绍评审欣赏啊咧。好啊，苍永庆欣赏，李秋霞欣赏，查哥哥欣赏，罗丁英欣赏。同样，加流行歌曲做咩有人气王的比赛嘛，对吧？啊，哎呀，传统做咩同样哦？哎呦，没有传统做老人家都唔是比人气王。有咧后生的，有咧后生的哈。哎，所以一唱迄啊后生的得到啊。讲真，今年迄后生的得到哦。哎呀，恭喜呀，得到1598票的林采莉。哎呀，林采莉来到呢，我的洪总，恭喜你得到人气王奖。太高哈。哎，唱安呢立秋下欣赏的颁发人气王的讲座。哎，秋下欣赏嘛，人气王哈。哎呀，对呀，哦，奖励呢。哦，有，拍谢谢哈。哎。秋霞老师，谢谢。有较皮的位啊，对。莫难呢。哎，人气王奖，好，讲一下感言。希望
就大家按支持我，那本来拿到人气王奖，希望大家。哦，人气王奖希望还有希望讲拿到哪个奖？当然有啊。当然有，现在先好拿到哪个？总冠军。有上最后嘿。得啥咩上啊？得啥上啊？咁幾邊要幾邊喎？先拿一個就空啊！哎呀，先恭喜你啊！得到人氣王獎，謝謝。好，來對面到錯。傳統歌曲組目前嘅積分係賴清妍57.4，林采莉57.3，許銘勇57分，吳曲蘭56.8，潘晴海56.3。我唔係客家人，學識客家話，特別的辛苦。不過你下我做到咧，故說我做得到，唔到大家也一天咧做得到。大家好，我係許銘勇。講到兩班各異到客家文化，係因為我以前全部唱粵語歌、老台語嘅流行歌曲，就因為突然間先生。教我哋唱一首客家山歌嘅老山歌，我一聽，哎呦，阿妹愛用會按好聽啊！故所我就停咧，開始學客家歌，將發現到客家民俗係一隻按優美嘅文化。後來我想講愛傳承客家文化，我就決定去考客家宣傳師。不過呢，我唔係客家人，故所考試嘅方面，我愛一絲一絲慢慢去練。用土法煉鋼嘅方式，強迫自家來記起啦，還有加入唱山歌來學習客家話，咁樣進步下腳對我來講，咩還有效果。呢幾年總算達成我嘅心願，我底下也要開歌謠班，讓大家學習客家話。對我來講，山歌班嘅學生嘅我無老佢哋當作愛人，佢哋全部都係我嘅好朋友。大家都當支持我，故所我感覺我真感動幸福，能夠參與傳承客家文化嘅事情。你用時間演講唱歌有好聽，你用係幾名愛先生，讚！老師平常時當年進教，你從上過，你學習到多多。做啲嘅學生真應當幸福。你用時間讚！就帶領大家人嘅祝福，將最好聽嘅歌曲來獻給鄉親朋友，希望大家讓我加油，加油！年度比賽。平生给你真宝贵。
一点啊，请用心啊。如今错彩呀是总推，将把终念来打开，那喜玉簪头上插，是情郎啊情郎哥，夜门半夜等过来，哎呦，一更一点嘛夜出头，高彩留下把树照，奴才风中打主意，是情郎啊情郎哥，家属落去来下嘞，哎呦。神蒙太监，哎呀，嘿，米永记是米永，两位主持人哈，哎呀，我想冲下手条呀，哎呀，婀娜多姿哦，亲自合唱啊四种台哦吼，厉害呢哈，神蒙啦，哈，一天爱神之体，看做咧比到演出的安尼冠军比赛不得了，之前还几冠军了，真厉害诶，19几个嘞吼，嘿，嘿，啊比到一下心度方有冇个感想？感觉印象较深刻的。本来的感受是讲，评审欣赏里头，本安尼的指导还有建议，来感觉对安尼你遐出去传扬该客家文化真有进步。还是讲讲安尼客家嘅安尼唱歌嘅水平，我买点。我就顶要讲了，到了后年头我就看到咧。唔会啦，伊比到紧诶，咱要卖水准唱歌哦，越来越进步哦，啊，好嘛？至少本爱片的人係真欢喜嘅，感染本爱片。唔过讲下去。好啦，今日唱乜样版呢？唱起上嚟公平啊，你哋。张高总，米用手机今日唱的《一条落山歌》吼，唐吉唱按度拜落山歌吼。你也摆落山歌唱都算相当顺的啦。吼。至于一个手跳梳妆台，今日佢唱一个梳妆台，也唱来非常的一顺啦吼。但是假使爱来建议化有量的素材，就讲如今初菜就直接从菜韵，唔需要菜过去压，转去压，唔是。一讲一点的中央，一讲一点，点就做的，无需要一讲一点啊，唔是安尼，嘿，其他可以讲，相当的顺啊吼，照安尼教吼，细人的唔会比教快的。都是轻后就错了。沈梦先生，有啊，高中有给你肯定啊，有认证呢，有高中有认证，那我就放心了，我放心。好了，从这里先休息一下，好吗？是宽粉书，大条宽，好嘛？好嘞，在毕业当中坐，安姿势。大家好，我係吳玉蘭，我當喜歡唱歌嘅。
我退休的时节，看到朋友去歌唱比赛，我也停了去歌唱比赛。因为嗰下冇經過先生嘅指導，所以嗰下成績唱到真唔好。當我要去請先生來指導去參加青島嘅歌唱比賽，要拿到前3名。報名我去鬧熱大擂台挑戰，第一擺去唱嘅時數過緊準，第一擺冇過，我哋也緊來緊穩了。也見來見進步了。平常就係我是會練山歌，我帶孫嘅時節，我沒會唱俾佢聽，佢係我小小粉絲。我希望佢讓我強壯，有人也去鬧熱大擂台唱歌俾大家聽，傳承我哋客家嘅文化。我就去感謝人當多，尤其感謝我客家人嘅支持。我特別去台北唱歌嘅時節，客家人啊，知道我客家上上下下嘅事情做到真好，我真放心去台北唱歌嘅，羨慕我客家人。今日鬧熱大擂台嘅最後一關，我都希望你唱出最好嘅成績，出編到70名，我讓你加油！1、2、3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今日係年度嘅總決賽，另外夢想要前進一步咯。我會親力來唱，各位觀眾朋友，你也揾出來唱咯，請大家讓我多多鼓勵。中南。
哎，我主持人好。哎，邱兰基你好。新老师咧叫兰基。有没有爸爸？虽然啊。虽然啊。係啦係啦。創下數未？係啊。雖然啊。雖然。係啊。好啦，新娘班先嚟同先生嚟講片啊嚟啦。邱下先生。好嘞，你啊邱兰基吼，唔曉用到假音，所以你聽一句心情表送的表的這些，你是包音的。還有聽一條寡字音，最尾一隻潤。嘚喲喲，那多拉拉手，那多拉拉手，哎，你5年就喊我他，你說拉手是很硬的潤。哦。哎，你唱歌我們要下音，就跟潤腳去下音嘛，係冇？所以咧，本就建議，好唔好？加油！你立秋下先生啊，拿多就客家這些 R&B。好啦，也別得先休息一下哈，我下一邊沉水朋友嚟唱，好嘛？好，休息一下，這些左邊讓我講。大家好，我係黎千燕，我52歲人出來學唱山歌，嗰係因為我姐姐同我去山歌班唱山歌，一下唱是唱到2下，我也漸漸當愛唱山歌，我搭一啲舞卡，我咪要唱差唔多要1點鐘9左右，唱到2下。呢年5年之中，我拿到大大細細唱歌嘅比賽嘅冠軍，只單單也觸動嘅天川語，我就拿到4組嘅冠軍。鬧熱大擂台，我也拿到18季嘅一座嘅冠軍。接下來我就係拼了鬧熱大擂台年度嘅總冠軍了。我感覺也客家文化一天就會傳承下去，所以我是教小朋友唱山歌嘅時節，雖然小朋友當調皮啊，但係全部當可愛。看到幾條山當認真唱山歌嘅樣啊，我也感覺到你客家文化尤其山歌嘅傳承有希望咧。在鬧熱大擂台一路比賽下來呢，首先我一天來感謝我嘅姑娘，特別就係佢陪我去比賽，佢也係我最嚴格嘅先生。老公打敗款練場挺辛苦，我也挺款的，希望2擺就會拿到年度冠軍。加油！2擺我帶到了鄉親朋友嘅鼓勵，我2擺絕對會得到年度嘅總冠軍。青年老師，加油加油加油！耶！
后面留上啊。沙中爱，业障命有高，做个爱你，何必心有骄傲哟？心焦土呀烦恼。路呀甩，甩呀甩呀甩呀甩不得个哪哟。来世间。雪花又飘飘，多一季，容留留春宵啊哟，哦，把土呀很放，土呀哩哩呀哩呀。新舞台噶，两位主持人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前燕台哥你好，好，係恭喜你啊！而家嘅分數目前排名來講，遙遙領先樣嘅。係啊，每禮拜都有統計啦，嗬。有啊，有人即係要統計嚇。有。安心嘅嗬。係做得係。難怪今日做嘅間嘢要是搭配哦。準備好來咧要風要劍嗬。要啊。好啦，我哋唱一下蔡幾個先生的公平啊，你哋。謝老師。黎青燕先生嗬，也個最美記，也個薪火相傳，好名聲。唔唱到好，好名聲啦哈，好名聲。要是咬章了以後，當然專業，也啲一系列就要注意啦哈。至於小調呢，也個咬師台，因為一般的西演員冇同樣。係。比如講，佢講，沙中愛一張面要過，一條講狗，係，嚇，一出愛人何必心有焦？哦，所以佢哋咬師嚟講嗬，要咪講佢哋而家就會嚴喺咬，用喺片製院嚟咬。你講果嚼，咁就磨順阿樣嚟，嗬。一純社會時，我都純小，所以一樣法，真有辦法真實嘅阿樣嚟嗬。所以嚟講，小跳一唱嚟簽平順啦嗬。好，安子生哈，謝謝。安子生，哦，安尼就平順就好。一切都平順，一生人平順。好啦，先休息啊，先休息啊，來，準備攞走。上爱要亲呐！我唱山歌在20-30年咧，我感覺到客家山歌啊係一種非常優美嘅文化。有閒嘅時間咧，除了從山歌以外，我還會去咧我嘅種子咧，正我俾人家料理了。去種子咧係我一種表種樹阿嘅一種方式。我就是推種子啊，是出現我嘅夢想，但是呢，在後生時節啦，
俗家庭成员呢，还冇能力好买，日出到了期间啊，还经常来冲淡啊，是合强的，所以我就有时间好来好好来享受那种生活。散果也是我生活嘅一部分，只要有时间，我就会去练唱散果。我在有限的时间呢，我就会同我专用嘅练唱室呢去练唱歌，因为呢唱散歌是一种最非常快乐嘅事情。比赛一路以来呢，我成日呢就是来支持那鼓励，但係特別比賽呢，佢也會配合來俾人錄音，哦，很教人啊全力嚟加油，在底下新夢記得。爸爸参加闹热打擂台节目，那今天是年度总决赛最后一关了，我们大家都很支持他，希望他可以有个好成绩，我们一起为他加油！今年呢係我哋最美一關嘅比賽，我為咗好好表現，上台之間來讓我加油。山歌唱来，迢迢行来，自古了。流传啊，都已经
好嘞，两位主持人好，重击老王子，嘿，你好，嘿。哦，无简单哦，比对也给下落了哦。啊，也个比赛过程当中有拄到嘛个较深刻的事情。难忘的事情，难忘的呀，嘿，就会七家打败七家。七家打败七家，用吧。模式都嘛这个打这个。上来从对唱的是山忘词咩？哦，人家是唔记得歌词哦。有哦。哎呦，你那么谨慎的人，你也会哦？系啊，就该一定系对唱的出问题。咩？我自家出问题。佢拜分数唔同大。系啊，同大啊。哦，全部同大。好来，他来唱欣赏的贡品啊，来。英老师。啊，英梅代子老师。好，今位范太讲吼，我启动你系俩收入参水闸当中上任最稳定嘅参水闸。嘿，所以才你就按好嘅条件之下。我相信你嘅升级运动唔但强安样性，所以呢，讲做得，我希望你在你自家唱歌嘅表现当中做一啲啲嘅改变，就系合法调到，笑容下倒到，莫按紧张，吼，你嘅上任当好咧，是下来样板表演，我相信你系汉白会系你进步动态在空间。沈梦怡，沈梦老师，沈梦。好啦，先休息一下哈，等下看好沈梦，沈梦怡，阿慧哥，准备然后走。大家好，我是林彩丽，从小我就是家婆土太家，也因为家婆嘅关系，故所我从小就学习唱客家山歌，后来我咪学爱弦老打鼓。我嘅阿太，佢真喜歡聽我唱山歌。有一日，佢就問我，那叫做得到電視台看到我唱歌嘅。我就係因為阿太也計劃，我將會報名參加比賽。一路比賽以來，真羡慕我嘅樂客人，幫我當多嘅支持老鼓勵，咩羨慕評審先生，幫我嘅意見老指導，讓我在歌唱路做得越來越進步。未順利拿到鬧熱大擂台嘅季冠軍，還有我愛千神望我嘅幹媽，佢當然舒坦過後，自家都冇時間學睡幕，還愛陪我練歌嘅，聽數我寫歌詞，有時真見練歌嘅練到當暗，不過佢從來唔識很歌甜，真見千神望佢。彩麗加油！乾媽希望你能拿冠軍，因為乾媽花那麼多心血。幫你找衣服，然後教你動作，希望你能拿冠軍，加油加油！下個嘅時節，我都會去山歌班學唱山歌。在班上，我哋會做樂師，聽書同學愛弦打鼓，有一隻機會做得為客家服務，為客家文化盡一份力，也係我知道挺歡喜嘅事情。我們家彩麗真的很棒。現在已經進入年度冠軍賽了，希望她能夠得到好的成績。彩麗，彩麗，彩麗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什麼大家對我按上下，山歌一條路，我會一直衝下去。什麼大家？
沈梦太家。嗨，哇，用力支持你哈最佳人气王。对呀，你好，你好。今天心情是多牛呢？放松了。放松。唱完就放松了哈。哦，甲唱歌温牛人了，哦，真的，这一全比牛多啊。对啊，今日带来全部都人认了哈。跟错前面全部人哈，人婆、人干妈、人爸爸、人老妹。还有妈妈。妈妈。哦，那个是妈妈的。对啊，爸爸妈妈。妈妈好像姐姐哦，皮肤好成那样哎。好来，唐先生来讲评了，啊咧，参教总。菜里今日创的也个安尼亮条条的，不论平板也好，瓜子仁也好，瓜子仁创了真发条，平板也创了清顺，因为佢本身颜质就清亮啦吼。我假使来建议啊，阮呢邊記得咯，人個乾潤嗰隻捲絲吼，人個發音吼，然後我發音冇乜個重量哈，吼，人個捲啊。可以注意下哈。沈梦先生，迄个是讲真的，楚爽米面炸不比有办法烤一条猪耳丝了。爸爸又可以哈。爸爸可以吗？可以哈，我想吃到你那个素豆。对。猪肉阿金有薯条吗？有啊，有薯条。哦，这真的好吃。我好饿哦。好啦。休息一下啦哈，休息一下，好的，整一笔当好错。谢谢彩丽。所以啊，米参赛朋友已经比贴了哈，多带慢有办法做上的米面炸的爆味。系，休息一下，好，本现场统计一下分数，马上就第一来。好，也係咧傳統做嘅年度總冠軍嘅個分數已經出來了，緊張。先公布第一名啊！好啦，嚟請下咧海軍先公布第5名同第4名係乜嘢呢？先嚟公布第5名，今日加起來總共得到94.2分呢，5曲蘭。恭喜吳曲蘭，今日嘅分數係93.5，所以加起來94.2分，今日得到第5名，恭喜。係，再來得到第4名嘅就係總分94.7，范晴海。范晴海先生今日嘅分數特別好，96分，但是加起來嘅分數總分係94.7分，恭喜兩位。好，也係請下那個鄭校長來頒發獎品嘅分享兩位，好嚟。有請教授頒發第5名嘅獎品。好，謝謝。還有另外咧？第4名嘅獎品，恭喜哦！好，恭喜兩位，謝謝，也多謝參教長哈，謝謝。請兩位先喺旁邊企下嚟哈，嘿，按姿勢，旁邊企好嚟，旁邊，車入去，車，卡過來掉，哈。好嘞，3位靠攏哈。啊！哦，要緊張了。我好緊張哦。因為唔係我翻盤冇咧，哎呀，遙遙領先的，啊嚟搶海軍嘅公布。年度嘅第3名係乜嘢呢？恭喜總分95.2分嘅許美容。恭喜許美容，今日嘅分數係95.5分，總分計係95.2分，恭喜。好，也係這個公布第1名，到底係乜嘢呢？非常恭喜！天界嘅年度總冠軍嘅第1名總分有95.9分嘅林采莉。恭喜林采莉！今日嘅分數也特別高，96.5分，所以佢嘅總分計到95.9分。今年本係個分數有點輸賴清妍先生，但是佢今日分數特別高。今日賴清妍先生嘅分數係96分，所以總分計到95.8分，差0.1分添。所以恭喜人哋林采莉得到安樣年度嘅冠軍，哎呀恭喜人哋賴清妍先生，恭喜哈得到第2名，恭喜！所以也嚟請人哋客家電視台台長總台長來頒發獎品嘅，還有獎金。有請台長頒發第3名嘅獎品一座。
再下来天一名。再有请台中班饭第1名。好，颁发奖金哈，第1名得到8,888元，第2名得到2万元，第3名得到1万元。啊，干妈来献花啦！谢谢干妈哈。哦，好，也很同样哈，安尼唱台中哈，讲几句的话咧。有请台中。台中，你有逐礼拜看咱的节目吗？我逐禮拜嗬，我全我咪是配啱媽媽，一直聽我看。我練習10個，只有要客家嘅打擂台是開始。客家電視台多年，15年，今年差唔多基本上。鬧年打擂台就幾多年啊？係啱啲。係啊，鄉下神狀嘅啦，所以要看啦嗬，要看啦，一度參賽朋友鼓勵啊，係啊，我哋我自細嗬是彈傳統山歌彈落台，嚟到咧現場嗬感受到嗬，我哋客家鄉親對我哋嘅客家傳統山歌嗬就按好彈，按好彈，要按好唱，嚟禮拜透過咧。比賽嘅機會嗬，喺我哋貼片項目嘅編選嗬，按認真來到大家指導，使得嘅客家嘅山歌嗬，就越來越進步。真係，真係。韓國當然我有項目，我哋2位主持人，按三位主持人項目，韓國嘅樂隊線上項目嘅。安子生呢？安子生啊，多謝你總台長，多謝總台長。係啊，謝謝台長啊！百忙當中啊，來團嚟係啊，共享盛舉係啊，多謝啊，多謝安子生。台長，謝謝。謝謝。好，那我們恭送台長，謝謝，謝謝安子生。恭送。好，壓住嚟先請第3名來發表一下感言咯。什麼大家？最先我來什麼評審欣賞本愛嘅支持。本愛嘅肯定，還有2位按帥按獎嘅主持人，還有所有嘅觀眾朋友，希望大家因為我19季係冠軍，我不知不覺比賽到底下迷迷糊糊啊，希望能夠多啲客家繼續傳承下去。希望大家幫我哋機會，希望大家。安子生，恭喜你啊！搭配這個那麼古典的音樂。來唱一下賴清源先生，哎。好，清源哥。新幕僚製作單位韓國評審老師、樂隊老師，還有聊到攝影大哥，幫我哋隻機會，新幕僚2位主持人，新幕。高廣愛所有嘅先生，韓國新幕愛太太，愛不看應愛所有嘅朋友，謝謝大家，謝謝。啊，今天這個非常的遺憾唔怕啦，再接再厲，好不好？好。大家試過真係想我在邊度坐到冠軍嘅部位嘅話，喊100隻喺度邊，名言圖，好冇？好，安子生，好嚟，也向蔡麗來講一下感言。需要我先幫你抱着嗎？謝謝。我希望農業大擂台工作團隊，幫我有得機會來一片比賽，我從季賽比到下拿季冠軍，我亦冇想到1擺就得拿年度嘅總冠軍。我希望評審欣賞，幫我動到指頭。還有2位主持人，還有樂隊老師，還有我親什麼嘅播客人，陪我來比賽，還有我嘅乾媽老小媽，雖然佢每日小媽冇來，不過我係當歡喜，因為我拿到總冠軍，還有我嘅老阿太講，我拿到總冠軍呢。希望唔做得身體健健康康，希望大家對我按支持，幫我按多嘅鼓勵。我
以后要继续到客家一条路上，继续加油，继续努力下去，希望大家。蔡丽真的多才多艺啦吼，唔单止创作好，佮个罗点鼓啦、爱现的啊，就唱舞主播也同厉害。好，恭喜蔡丽，啊，来抢两批先推到旁边一下，好冇？好。好了，呀，做了，恭送啊你林蔡丽初送安亚贵的美棉炸的宝贝。恭喜蔡丽。今日沿途总共已经比赛了哈，一切圆满。圆满，多谢大家收看，哎呀，参赛朋友也非常的辛苦恭喜您。哎呀，但是下礼拜俺节目有特别节目啦。好。忙前开始比赛。下礼拜先看一下特别节目，问大家谈谈好歌的啊。哦，大家迄个是好中国，今个就报名啦哈。报名专线0919388398，还有传真天发0227778231等哦。唔会配，大家都会配的。哎，勒索。哦，多谢大家收看咯。今晡日多谢大家永远的阿妹，还多谢辛苦的评审审查。什么审查？谢谢，谢谢。什么长水长，恭喜！谢谢。什么小康？谢谢小康老师们，还有工作同仁们，还有我们今天客台台长也百忙当中抽空来帮我们颁奖哈，谢谢台长，谢谢台长。大家我们记得了，下礼拜空一条时间的收看呢，老年大擂台，老年勇敢。